8月6日下午，俄罗斯位于克里米亚的新费德罗夫卡机场遭遇了一场大爆炸。根据英国媒体称，该基地停靠着39架战斗机和6架直升机。此次爆炸导致了10余架固定翼战机的毁伤，其中至少有2架苏-24和2架苏-30被摧毁。可以说，这是自开战以来俄罗斯遭遇到的最大的单次损失。至于原因，俄罗斯方面说是因为士兵无视安全条例，私下在军火库里面使用明火导致的。不过，本虎倒是觉得这次爆炸很有可能是乌克兰人干的。用的武器是海马斯火箭炮配上 ATACMS 战术导弹，这两款武器集合在一起射程超过300公里，完全可以命中距前线210公里的新费德罗夫卡机场。之所以本虎敢下这个判断，有两个原因。首先，从目前爆炸公开照片上来看，新费德罗夫卡机场遭遇的是大面积碎片攻击，被破坏面积大，没有明显弹坑，这种伤害方式和 ATACMS 战术导弹造成的杀伤效果如出一辙。该导弹不会直接飞到目标身上，而是会飞到目标附近位置，通过空爆产生大量弹片，再由弹片构成了碎片区对目标进行毁伤。这样的攻击方式，一来可以制造更大的杀伤面积，二来则是可以有效规避掉大部分低空防空导弹的拦截，此外也不会造成明显弹坑。其次，这次攻击发生之后，俄罗斯方面各类型防空导弹均无动于衷。 ATACMS 战术导弹具备多种终点效应以及灵活的飞行机动性，飞行轨道难以预测，很难被常规防空导弹所拦截，再加上俄罗斯后方守卫松懈早已不是一天两天了，没反应过来实属正常。上面的事情出现一个你可以当作是巧合，但是接二连三的出现呢？目前网上有部分分析人士认为，这次袭击并非海马斯所为，原因也很简单。美国参众两院在8月2号的时候才刚刚把 ATACMS 战术导弹的援助计划提交给国会，目前正在讨论阶段，即便提案通过了，那时间也来不及，乌克兰就是能拿到这款导弹也要等到下一个军援周期才行。但问题是在今年8月初的时候，俄罗斯方面就已经发现了美国给乌克兰秘密提供 AGM-88 反雷达导弹，该武器可一直没有出现在之前美国公开的任何军援名单之中。俄罗斯方面曾经质问过美国是否给乌克兰提供过该型导弹，承受不住压力的白宫最终还是承认了，而这也证明美国早已不是第一次为乌克兰秘密输送更先进的武器。再加上袭击前一天，美国刚刚说为海马斯提供了更多类型弹药，但并没有说具体型号，那么这批弹药里面有 ATACMS 战术导弹的可能性就绝对不是零。当然，在外交场合上，不管是美国人、乌克兰人还是俄罗斯人，那都是不承认这次战果是 ATACMS 造成的。首先是美国人啊，美国人不承认的原因是因为他们目前正想办法给乌克兰地区降温。其实我们可以对比一下北约在5、6月份的时候给乌克兰提供的军援和最近给乌克兰提供的军援，两者之间到底有什么不同。5月份的时候，美国人提供了包括 ANTPQ-36 反炮兵雷达、 ANFPQ-64 哨兵防空雷达、100辆悍马装甲车、200辆 M113 装甲运兵车、11架米格-17直升机以及300架弹簧刀自杀式无人机等重型装备。然后等到了6月份的时候，更是提供了4辆海马斯火箭炮、18门 M777 155mm 榴弹炮以及2套鱼叉反舰导弹系统等重装备。然而等时间到了7月份，尤其在俄罗斯提出自己的底线之后，北约方面提供军援的动作虽仍旧高调，但内容却换成了小型防空导弹、小型反坦克导弹、火箭弹、炮弹等弹药，武器支援几乎没了。这也证明了北约方面似乎正在缓慢降低对俄对抗的调门，寻求和平解决乌克兰问题。在这种情况下，他们自然也就不会公开刺激俄罗斯了。其次是乌克兰，目前针对这次爆炸事件，乌克兰只有两个官方宣言，一个是乌克兰南部作战司令部的消息，说希望俄罗斯方面小心火烛，另一个是乌克兰官方在接受《纽约时报》采访的时候称，是乌克兰游击队利用乌克兰的新式武器干的这个事情。不是，有一说一啊，你乌克兰现在都打成这个样子，还有地方测试新武器，本虎是怎么都不相信的。只能说他们是在有意对事件真相进行隐瞒，而隐瞒的东西我怀疑就是海马斯火箭炮的战果。海马斯火箭炮其实从一开始就没被正式纳入到乌克兰的作战序列当中，此前哪怕是发射70公里射程的火箭弹都需要得到美国的许可才行。所以从过去乌克兰公开战果中我们就能看出来，但凡是通过炮击或火箭炮袭击造成的伤害，他们那都是轻描淡写一笔带过，能避免宣传就避免宣传，反倒是空军哪怕是一点点战果都会被宣传成战争的转折点。最后是俄罗斯方面，俄罗斯方面在3月的时候就曾公开宣布过，如果北约国家对乌克兰提供射程200公里以上的武器将被视为直接宣战，但目前他们也已经到极限了，能保住克里米亚和东乌地区这次行动就不算失败，所以他们也不希望事件扩大化，甚至还在帮着美国压住事情，避免事态进一步失控。
毕竟 ATACMS 战术导弹射程300公里，您俄罗斯要是认了，那接下来要不要宣战？宣战你肯定是没那能力的，对吧？那不宣战就是打脸。当战争发展到这一地步的时候，本土觉得这次冲突已经差不多接近尾声了，双方目前的打算是在谈判前最后进行一波拉扯，争取在未来谈判桌上能拿到更多利益。那接下来俄罗斯和乌克兰，或者说俄罗斯和北约，有可能下半子使阴招，甚至在部分战场上展开最终决战，但相对他们也会互相为对方隐瞒一些不易公开的事情，以避免局势进一步升级。